美国太空新闻网站 space.com 称，超级神秘的中国太空飞机呢飞越欧洲。那这种飞机呢，曾经向地球轨道发送出了未知的物体。大家好，欢迎来到张斌论评。据称奥地利的天文摄影师近日宣布，他就拍摄了中国可重复使用的实验航天器的图片。这是中国在去年12月发射升空的一种神秘航天器也被一些外媒称为神龙太空飞机，而且说它呢有很强的军事用途。其实呢，这要说起来也没什么神秘。当时我们发射这个东西的时候，也公开的报道过。而且呢，你说一个飞行器在太空中去飞行，那飞越欧洲也是正常的事情欧美无非就是它在这刻意渲染而已。因为美国的 X-37B 它的轨道实验飞行器，那它飞行的时候，它不也是要飞过欧洲的上空怎么就没见他们在说这些呢？不过呢，目前确实没有更多关于神龙太空飞机的信息从这一点来说它还确实有这么一点神秘性。外界就分析认为神龙太空飞机的长度大概是在10米，这和美国的 X-37B 属于一个数量级的。而且呢，神龙呢具备一些先进的可重复使用的技术，能够显著的降低成本，增加未来任务的频率，对于推动航天事业的快速发展，那是有相当重大的意义。而与此同时呢，神龙太空飞机也有很强的军事用途的可能性。神龙太空飞机在第3次的飞行之中，它就进行过变轨的机动，展示出了它的灵活性和机动性。而这种灵活性和机动性对于执行复杂的太空任务应对突发事件来说这个意义就非常非常的大了。更值得注意的是呢，神龙号在飞行的过程之中呢，它曾经在地球轨道这个时候呢，它释放过多个这个物体进去。那具体的是什么呢，也没有公开。有人认为呢，这就可能是在进行亚卫星的部署。而又有一种可能呢，它这些物体呢是太空飞机在任务结束和脱轨之前弹出的硬件部件，用于测试或者回收。还有分析就认为这说明中国可以用神龙太空飞机部署太空武器。那么这种部署方式呢，成本低时间又非常的快。那么这些太空武器在轨道上运行，随时可以攻击地面的目标，能够攻击卫星等太空的飞行物，从而全面提升中国的战略打击和威慑能力。